最佳音效，黄年勇、陈义玲、彭叶生有导指导，恭喜恭喜！谢谢评审，谢谢廖科发导演跟蓝世奇教授，把上路各地的史料拼凑起来，然后让我们有机会参与这部纪录片剧组。这部纪录片真的很发人省思，后坐力很强。然后我要特别感谢一个人，就是有跟我们公司接洽过，都知道我们有一位行政跟沟通协调能力超强的工程师维之。然后他因为要帮我们这一群有些自闭症倾向的小朋友争取报价啦、工作时间啦，然后协调进度，然后必要时候还要下来帮忙赶案子。没有他的付出，我们不会顺利完成工作，然后站在这个舞台。谢谢大家。想谢谢导演带给大家这么一部特别的片，然后让我们有机会可以用声音去发挥一些地方，然后还想要谢谢深进的维之跟子柔还有 AD， 谢谢他们一路陪着我就是成长到现在。那我也想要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爱的人，还有谢谢我家的猫咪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没有想到，所以没有准备。就是我要说我的运气非常好，因为我可以参加那么重要的纪录片，所以我要感谢廖科发导演，还要感谢一个小女孩，因为她有帮忙录声音，她叫李夏娜莎，谢谢。